我今嘛选我意见，无通让张先生抢走，无人要抢走你的物件，一件到到尾啊，是你家己让你家失去所有一切。哪里咱试看，看咱两个人，什么人会失去一切？以前我是活在你公差钱啊，无人会去注意到我。不过自今嘛开始，我让你活在痛苦中，无人再去关心你。美琪啊，你来者。我食吼，我看咱顶个月吼，生意手的笑吧，有赚钱呢。哦，妈，是安怎？阿舅请你去因家，那是发生什么不爽快的代志了？我托阿舅伊，唉，看讲你也是卖问我啦，较袂你知影了吼，加生气的啦。嗯，到底是安怎？你出来讲啊。阿托，我家就冤家啦。冤家是为着天良哟，唔是啦，是为着卡奖你啊，为着我。哎呦，卡奖，你莫阁问我啦，阿舅是我上好的朋友，我实在是无想要讲伊的歹话。恁两个是好朋友，啊，咱两个是大家新妇，什么人较亲，你嘛所知影。哎呦，就是因为恁两个拢是我上亲的人，我唔才感觉真为难啊。卖关阿舅啦，你说你讲，啊？卡长，顶一摆金道因老爸请你去参加因孙的生日，其实这是阿舅的计划，伊的目的是想要报复你。啥？啊，伊是我的客仔囝，竟然敢做出这款代志来？其实吼，这嘛是阿舅在无意中讲到口去，我当时嘛是唔相信啊，后来我一直问伊，我才知影讲。原来伊咧巴结金道因老爸啦，因为伊惊讲女婿也是带去你家，伊就叫伊赶出去啊。这查某，我就知影伊是家多名替扫帚啦，什么人卡着伊哦，什么人都会衰啦。卡长，代志毋是干安尼尔呢？后来我知影了吼，我嘛真生气，我就甲伊冤家啊。后来我知影讲，伊另外阁有毒计呢。什么毒计？伊叫金道老爸甲你抓台了后。本来不过在正人面头前，讲你不守妇道，就看这几年吼，拢是咧骗人的。事实上，你，伊阁讲完了。伊讲你伫外口偷吃客兄啦。伊安尼做吼，伊的目的就是要彻底破坏咱国家的名声。迄一天，若不是你是腹肚疼要生囡仔，卡长。你也无面通见人哦！这个查某心肝内这恶毒，卡正，即摆我甲阿舅变面哦，一定袂放我煞啦！我咧想吼，一定会编一寡无影无迹的话来咧陷害我。卡正，我甲阿舅实在这尔侪年吼，我上了解伊，你唔通看伊表面遐尼温柔，遐尼贤惠，迄拢是骗人的啦！其实吼，伊我甲有扣分的呢。你这摆叫金家老爸甲你糟蹋，目的就是要报复你，因为你当年买好你别咱国家大门啊！这个查某实在真可恶，我当初目睭痴迷，才是为做客走囝。卡正，这拢爱怪我啦！我本来是以为讲我安尼做，会让咱国家甲你家和好啊。好你个仔！你两早发现，咱才无受伊陷害。这个歹查某，我绝对无要放伊煞。卡长，你莫生气啦，吼。哎，过来，大姐。弟弟啊，啊，咱中秋节是要送啥给王干他好？阿舅，当年中秋节的时阵，人拢送咱足侪月饼。那会当转送予咱的亲戚朋友。今年我看月饼，咱就减买一点啊。啊，无咱买一寡肉酥，啊，搁一寡礼啊。啊，对啦，吴天良因家吼，我看咱卖去送啦，
才袂去拄着你家，心肝加艰苦的。啊，不过天龙老母是我客母，无啥歹势啦。贵妇，哎，阿母，啊，这拄好，你也来买月饼啊？歹查某，哎，你来拍我哪招？这歹查某本来就应该拍啦。阿母，免叫我啦，我唔是你的老母啦，你是家徒平替扫帚，欠人家死的。我是对做唔对？做唔对，你心肝会知知的啦。阿舅，你做代志，我已经甲卡匠讲啊。你遐尼啊无良心，想要破坏我家名声，卡匠当然甲你拍啊。你讲啥物啊？你莫伫遐低声啊啦！你叫金蛋老爸不了卡匠，卡匠已经知影。你遐尼啊歹心哦，早晚会有报应啦。卡匠，别咱来等。你是你后爸讲啥？是你叫女婿来陷害我？咱反倒倒来，阁是我害阿母嘞！哎呦，卡匠，你看啦！阿舅竟然讲一挂白贼话，来咧诬赖我。好你家在，我无实在啥物女婿啊！啊，若无这声，我毋着叫我害着啊！阿舅，你这个查某实真可恶。以后吼，你若搁来陷害美姬，也是讲阮五家任何人歹话吼，我绝对不要了下你。阿爸妹，你来这尼啊老糊涂啦！啊，你会当相信恁美姬的话？是恁美姬甲女婿来陷害阮阿舅呢？喂，你这个查某，你敢毛看上伊老糊涂？好啦。从即马开始哦，阮五家甲恁李家拢免来往啊啦！卡姐，咱来等。何美姬，你若是安尼做吼，你才先受着报应嘞！美姬啊，迄个查某吼，心肝实在有影有够歹的啦！啊，无偌你陷害天娘甲因阿母，确实有影是吼，怕人怕救人。俗语伫咧讲吼，人的嘴上解毒，一点仔都无唔对。我嘛唔知要囡仔变到安尼，无影无食代志，啊，拢怪我的心上。啊，伊就已经把你当作冤仇人啊！你敢袂使点点坐遮？你应该吼将伊这种行为赶紧甲讲出来，阿摆才袂受害搁较深。因阿爸对我有恩德，以前要足照顾我，我先做袂出来。哎呦，人都已经一支刀安尼甲你起红棍啊，啊，你搁来替伊想？阿舅，心歹无人知，嘴歹是更厉害呢。你是唔通做迄个吃亏的好人，莫让遐个歹人一世界伫咧外口安尼野不容为。我知啦，你家己较细腻的哈。我来等。哎，阿丽在创啊？我甲阿舅去买中秋月饼要送你啦。哦。想想拢会使啦，就是吼，不准你去送予 Lucy， 知无？我嘛不准吼，你去看伊哦，较免叫伊拖歹。哼。哎，小，啊你那面色遮歹啦，安怎？感冒？无代志上好啦。啊，你也知影吼，我最近吼心情有够歹，想要厝的吼，莫阁出啥物代志吼来烦我啦。啊，迄嘛是爱看是啥物代志啊。主要讲恁某若放弃，敢讲你也无爱插票？无啊，你伫讲啥？阿舅，是的啦，我是不忍心吼，看你受遐尔大的委屈，啊，放善姐嘴巴，佫唔敢出声。啥话啊？啊，送较大早，敢善阿舅嘴巴啊？讲啊！啊，都阿伯骂啦。阿伯骂？拢嘛是迄个美姬啊害的。使恁鬼呀嘞！啊，这个歹查某，好。老大，这拖拉库的运费怎么越来越高啊？你看我们要不要自己买拖拉库？这东人的话，应该是买几部的。将来我们出厂的诚意啊，会越来越多啊，运费非常之可观。这样好了，我们先买两部，等我们业务稳定了以后哈，再做打算了。好啊，好。老铁头，老铁头，你报了，你去啊，你去啊，你水别送啊，你去也无得啦。你别别给惊了！哎呀，金董，你又吃了什么炸药？美姿哪里对不起你？你要揍他！美姿陷害阿祖了，我要找他算账了。你干嘛来陷害阿祖啦？你不要跟你去问你某嘞，有爹无？无爹？啊好，你别怕，你赶快了。哎呀，金董，你发什么疯啊？你发什么疯啊？美姿跟阿祖亲同姐妹，怎么可能会害阿祖啊？啊，马老大，阿祖到外头去买那个中秋月饼了，被阿爸没有无缘无故打了一巴掌了。原来哦，是美姿哦，在阿爸们面前说阿祖的坏话啦。
让阿爸没误会哦，说阿祖故意要害他的。我卡强不是这种糊涂人啦，伊哪可能凊彩就去让美琪骗去？啊，但美琪做这种代志对伊有啥物好处咧？伊是恁爸俩，你该困到底啦，有啥物好处我要知啦。好，上好就是顶摆啦，伊搁去找露西啦，叫露西来逼我好甲阿祖离婚啦，要甲阿祖赶出阮李家大门啦。金董，你陈奶奶，你有亲自去问过露西本人吗？啊，迄个歹查某，甲恁爸生一个乌人囡仔啦，气都要甲恁爸气死啊！我哪可能去找伊啦？啊，你也无证据，啊，你哪会相信是美琪仔陷害阿祖嘞？来遮进前啦，我已经去酒吧吼问过啦，内底的人拢看到美琪仔去找过露西啦。我唔相信美琪仔做这种代志啦。是啊，我使恁开啊！啊，做了已经做啊啦，莫我唔相信啦。我甲你讲啦，你这我天良害的啦，你哦，搁你孝顺阿祖啦，只后美琪仔误会我阿祖啊，破坏恁两个感情啦。这才分离了，想要报复了。哎呀，金董，这件事情不太合情理啊！啊，马老大，你不知道的事情很多啦。美姿这个人哦，太阴险了啦。以后为了要嫁给吴天良这个婊子哦，还害他的表妹玉芳哦去投海自尽呢。哎，金董，啊，玉芳自杀的代志，你哪会牵拖去美琪阿家哩？我就无跟你牵拖嘞。我跟你讲啦，玉芳要自杀之前哦，去找阿叔讲个清清楚楚啊，就是恁某美琪阿啦。家己算命先两个斗扛啊啦，要害玉芳哦，离开恁吴家啦，才逼伊哦走投无路，才去跳海自杀啦。哼，这拢是吼阿叔想过善良啦，才无把代志讲出来啦。我来找阿叔，你问我清楚啦。哎，等，这臭小子，你莫找机会要接近阿叔啦。我跟你讲啦，要问代志哦，家己去问恁某啦。你怎啊唔敢去假死吼？恁爸替你假死啦。你莫搞救啦。你无啦，阿叔若无亲自甲我讲，我要来相信啦。你别想啦，你别想要去找伊。你放啦，你等。放手啦！安尼是伫创啥啦？阿叔，金导讲美琪甲你陷害，敢真实？我毋知你讲啥，我是要叫金导转去找我有代志啦。金导，赶紧转！袂啦，我歹转去啦，我要找美琪算账啦。你好。好啦，你莫搁替美琪讲好话啊啦！这一切代志吼，我拢甲伊两个讲清楚啊啦。美琪后摆吼，绝对毋敢甲你害啊啦。阿祖，你这个人是否说实话？他每次有没有陷害你？也有陷害那个李玉芳有没有？那你就说，跟马老大说啊，说啊。阿舅，我要知到底是安怎，这代志敢真实嘞？啊，敢真实嘞？哎，等，王嘴讲了，我来开了酒来。阿舅，到底是你真实嘞？你就讲啊，讲啊。好啦，你不讲我紧，我来找美琪啊，干嘛给我清楚了？天亮，天亮。慢慢的，我来到过几摆，讲囡仔食你豆丸，爱害怕的，啊若袂吐你，你看啦，你就吐规四过，吐满入去啦，去吐入去啦，互你吃到一年再无啦，规工安尼吵啦，紧入去啦，美琪啊，你是来要害阿祖的？天亮，你是来讲啥啦？你莫掠智星啊，今朝拢来找你算账，要来替阿祖出气啊！你把你的事情都跟我说了啦，我哪有做什么事？你别听人黑白说啦。你没做什么事？你有去找露西吗？露西，当一间酒吧的女人，我去找她要做什么？天亮，你别人跟我说什么，你就信什么啦。其实吼，是阿祖在陷害咱的卡匠，伊害卡匠吼，金导伊老爸解不了啊。你说你讲啥？你别有人说哦，阿祖不可能做这种事啊。天亮。我是你的某呢，你当然是相信我，相信阿祖啊。无唔对，我就是相信阿祖，袂这尔歹心啦。人遐尔善良，遐尔贤惠，无亲像你啊。北堂下佫熬扣分，就是因为我你才恨阿祖，去找路是要佮害，对无？高天良，你讲这种话是了够无良心。好，就算讲我会扣分，我嘛是恨你，我袂恨阿祖。自从我叫你一天开始。你敢不关心过我？你的心啊，敢阿无阿重呀？我伫面子上是你的某，也毋过我实际上，敢是替你生囝、替你顾家的查某尔。啊，你为了阿重，让伊袂晓浑浑死死去，连代志思维清楚分袂清楚。阿重伊放下你，伊嫁予金导，你敢敢讲安尼爱伊？甚至你即摆陷害阿母。你搁听得够好话，搁讲我是歹查某，高天良，你就了无良心，你怎么会有报应啦？我无想要听你这讲的有诶无诶啦。
你老实讲，你有串通露西来害卖阿娇无？你讲啊，你讲啊！天良啊，啊你安尼大细声，伫咧骂啥啦？哎，你唔惊下骹手人安尼笑笑啦？卡姐，我甲碧姨的代志你免管啦。什么我免管？啊我家的代志我哪会免管？碧姨啊，哎是咧气啥啦？卡姐。我讲代志真是发生啊啦！我就讲，我从头拢是咧害伊，伊安尼讲，我明仔先破坏我的名声，把先破坏我甲天良的感情啊！哎，歹查某害我无成，啊，即摆要来害你，伊是讲咱五家吼，无人好甲架死啦！卡姐，你无相信美琪啊啦？啊，做咩来甲你害啦？你这死囡仔哩，哈！啊，那阿强伫咧陷害我，哦，你搁替伊伫咧讲话哦？美琪是你的某呢，伊安尼为着咱五家的名声，走去甲阿娇啊理论冤家绝交，你无安尼为何伊，颠倒来替你派人吼，来一个下卖，你安尼敢是良心无咯？卡姐，你莫叫美琪骗你啦，你安尼为吼，总一天你会叫下卖啦。顾天亮，你是要叫高家去啊哟？我是高家的媳妇，高家是我的大家。我对待伊，佮我亲像老母同款，我要哪有可能害伊？啊你呢？你为着阿叔，这尔毒的话，你拢敢提出来跟我讲？你是要表去死？你是要表去死啊？你是要表？你死了！哎呀！住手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！妈大哥，你不要管呐、啊！他不让我活，我要让他死！哎呀，美姿，你冷静一点，你有话慢慢说嘛。马大哥，我也想好好跟他说，我不是那不明事理的人。可是你看他，他什么时候好好跟我讲过？我在他眼里，我不是他太太，我是他的仇人。每次跟他讲不到两句话，他就用那种不耐烦跟不屑眼光看着我，我怎么受得了？我简直快要被他逼疯了啦！我当然知道你是我的某，我这世人我永远都会记，但是我不希望阮某。是一个阴险奸诈的人，是一个杀人的凶手。你讲啥？我明仔是杀人的凶手。美姿，你不要听天亮乱讲话，他是讲气话的。马老大，你干嘛替他掩饰啊？他害死玉芳了，这件事我要跟我们卡讲知影。天亮，你老白讲啥？阿芳，伊是甲你那跳海自杀的，明仔讲是物件害伊啦。卡讲，我讲的是真实的。伊知影我要甲玉芳结婚，伊就设计甲陷害，让伊跳海自杀啦。这嘛是阿叔跟你讲的，是不是？无唔对，马老大无让我听，对不对？这种事没有证据，不能当真的。卡姐，你看啦，就你阿的话，阿叔嘛讲得出来。你嘛知影这玉芳真好啊，我咪哪可能去害伊？你讲对不对嘛？我无可能害伊啦，卡姐。阿娇啊，这款话也讲得出来，好你家仔，你早就知影，要那无，咱两个叫害死哦。卡姐，你也真糊涂啦，玉芳真是叫美琪害死的啦。你给我点去，啊、哦，迄、那个歹查某，凊彩讲两句啊，你就当作性子唔？我跟你讲哦，美琪是你的某呢，你搁安尼诬赖，哦，你哦，你歹查某，卖到安尼是非不明暗，满心满心啊，哈。卡姐，阿娇未甲我骗啦，未甲你骗。唔同我甲美琪两个人骗你都对，哼！你这个不孝子，你赶快出去，出去！咱五家吼，无你这个是非不明的人啦！卡姐，出去，出去啦！天亮，天亮！卡姐，卡姐，唔通搞！我卡姐，让你做靠山，我相信阿娇啊吼。别再来陷害你啊！干姐，好无情，好无情，放阮孤鸟飞无。无情啊！阮嘛是心甘情愿被你害，一世人将情债全付爱。天亮，不要再生气了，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，再闹下去啊，对彼此都没有好处了。什么到此为止？
这件事情就这样结束，对阿祖怎么交代啦？你心里想的、嘴里念的都是阿祖，阿祖，你能不能暂时把他忘掉？这样大家日子会过得平静一点。这个跟想不想阿祖没有关系啦，这个是一个人的道德跟良心的问题。每次这样害阿祖，总是跟阿娇就要害死啊！我是在想，我跟他结婚了，很有可能是他一手设计的啦。你讲那个什么屁话？就算美智真的陷害阿祖，你也不能将所有的事情都说成是美智陷害的。美智同你结婚了、是你害她怀孕的，错是在你，不在她。不对，不对，不对。我觉得哈、所有的事情好像是美智一手设计的呢。她先怀孕，然后逼她孕方，最后让我掉入结婚的陷阱了。只要找到她害孕方的这个证据哦。我们就知道真相了，马老大，那个算命仙就是最好的证人呐、你在瞎扯什么东西啊？算命仙跟这件事情有什么干系啊？金董不是说过了吗？阿祖他有亲眼看到米奇亚跟这个算命仙哦，也被盗看啊。那也许是阿祖看错了，也说不定是美智去算命，算完了他要付钱给人家。不可能啦，米奇亚没去算命的啦。马老大，你想想看，那天我卡讲生日的时候。玉芳不是带那个算命仙来，他指控美智害他，有没有？你给你们。哎呀，那天不是证明说是玉芳要害美智的吗？是因为我们太相信美智了啦，所以才会误认为是玉芳害他啦。但是哦，美智要是事先收买那个算命仙哦，那事情完全不一样呢。吴天良，你不要忘了，美智是你的老婆，也是你孩子的妈妈，你这样闹下去对谁都没有好处的。马老大，我知道你是为我们好了。可是我不要老婆吼，是一个害人的女人啊，更不要吼每天睡在我旁边，是一个杀人的凶手啊。天良，我之所以这样做，是因为美智非常的爱你，武家也非常需要她，我不希望幸福美满的家庭就这样活生生的拆散了。我不能这样昧着良心跟她生活了，这样对死去的玉芳公平吗？马老大，虽然我不爱美智，但是我也不会没事故意要害她，就像你讲的啦。再怎么样，她也是我老婆，也是孩子的妈。我不会逼她走投无路了。先生，小姐，你在要看柳泥，还是要看面相啊？我们是刑警，想问你几句话。刑警，但我无犯罪。真，有人告你敢揩油，莫在海边。但我无害人啊，这哦一定是有人要谋害我。哼。有个林玉芳的女子，你认识吗？看吧，我你唔捌，你是我家的人，捌你才算过命，你也唔捌。你是讲迄、个林玉芳哦？捌来了，我捌。什么吧？有人告你，他跳海自杀是你害他的。我别讲了，我要让我家害死啦！你无家害死，谁家害哈？我不知道了，少废话！你不说的话，我让你一辈子都算不了命。哎哎哎，快快快，紧点！你来讲啊，你，我是要告你输赢哦。你若不讲吼，我阿梗你手棍。哎，不要冲动，待会扭断他的手的话，对何美芝小姐没有办法交代。你是讲要告我人是何美芝哦？我唔对，你定甲揩油，伊才来现场做报案。告我何美芝？伊这是哦，真正杀死林妙芳的凶手，一切计划拢是伊啊，跟我无关啦。明知你对阮无真爱，明知你对阮真亏待，我嘛是心甘情愿被你害，一世人将情债全部爱。啊，无真爱，真亏待。你讲啥？天良甲马大哥拢无伫工厂诶。是啊，工厂诶员工甲我讲，规早起拢无看诶人，你敢知伊去倒？我毋知影。你毋知，趁我讲伊要出去办代志，拢免甲你讲一声。啊，就这两天吼，我囡仔人无爽快，我伫厝诶顾囡仔啦，所以因诶代志我比较无清楚。对啦，小赵桑。你专工对台北来，是有啥物重要的代志吼？是安尼啦，这个月阮想要加落5000件的订单，一定要给对进行挂出来。
哦，等田亮阿回来，我会甲伊讲啦。美琪啊，你是安怎想？啊，无啦，无安怎啦？你莫甲我骗啦！你心内有代志吼，我一看就知。有啥代志，做你甲我讲，我一定甲你斗相共。多谢你的关心。我关心你嘛是应该，咱是好朋友。天亮回来。我倒来寻着露霞，你若心情郁闷，会使来找我开讲。哎，我等你回来啊，小秀生，你当时来寻着，有什么指教啊？我是想要甲你讲一寡业务的代志啦。哎，小姐，歹势，我甲阮某有重要代志要参详啦。啊，无请你下晡的时阵吼，再来阮公司好无？阿丽，好好好，我下晡再去公司找你。阿丽，我先来走。真歹势啦。美琪啊，小丹，我有话要跟你讲。我无想要跟你讲话啦。你要想要闪避？高天良，我无做甚物对不起的代志，我想要怎啊闪避你？我是无想要看你啦。李明杰这个面相我看，我已经查出来，是你逼玉芳自杀的。我哪有逼玉芳自杀？你是听啥我袂讲？是不是阿娇？高天良，你若遐尼爱阿娇，你就去找伊啊！啊，若无，你就去发伊告我啦！你写到这阵，阁唔肯承认这件代志嘞？干嘛叫算命先出来做这人心？你是在乌白讲啥？你别在地气啊！我查甲足清楚的，你别想算命先，别叫我离家出走！你乌白讲，明明是乔峰要想算命先来逼我离开新店，这件代志你嘛真嘛就算看，你想在乌白诬赖我？你都别讲！那你是咧冤死人大细声？你是要龙家山提晓啦？卡正。我无想要活啦！好啦，但是什么代志你免搞啦。家姐，天龙听着我白讲，讲我要收算命先，还是叫好？这件代志你嘛知影，是叫好伊误会我。天龙够无良心，听着我白讲，都倒来给我妈。你这样无良心，我规日来死死的，干嘛来夜班啦？你免听贼狗人啊！你还是叫好个啦！好啦，天龙，迄一天我生日。算命先来遮有承认，讲玉芳要收伊，要来害美姬啊！啊，你这么听些人乌白讲啥？要来怪罪美姬啊？你是什么意思？你要将咱五家拆散去嘛？卡姐，咱拢叫美姬啊骗去啊！要收算命先是美姬啊，不是玉芳啊！这件代志我查甲清清楚楚啊！算命先伊嘛承认啊，伊怎就伫咱门口？我随叫伊去吧。马老大，进来。你听我家己个问啦，卡姐，一定小熊买收来陷害我，伊会袂相信的啦。人都还袂讲的，你哪知伊讲的话对你不利？你根本就做差生意啦。好啊啦，恁拢莫讲啊啦。臭明星，到底是安怎？你讲。老夫人，我嘛唔知要为倒讲起才好。有话直说，假直说啊！你这个的时候啊，敢说一句假话的话，他奶奶的，我绝对不饶你。马国民，你莫咧威胁伊啦，和伊讲啦。啊是吼，老夫人哦，较明理。老夫人，啊，着恁后生哦，甲这位先生结拜兄弟吼，去我遐找我啦。我互因两个惊一了，啥物话嘛拢讲讲出来。是讲恁若要了解哦，我会当阁讲一遍啦。我希望你哦，会当答应我哦，莫告啊。这件代志哦，着唔通阁追究啊。你若老实讲吼，我袂告你啦。卡将，马达阁甲压掉的，伊讲话袂去相信的啦。哎呦，你是咧惊啥啦？你若无做唔着代志。就是讲，伊讲甲嘴甲全破，我也袂相信你啦。算命先的，你做你放心，我讲。老夫人啊，啊，到你还袂带林玉芳去我遐算命馆的时阵哦，这位何小姐事先就先去我遐找我，伊摕一笔钱给我，叫我讲，恁若去的时阵哦，爱讲林玉芳哦，伊名底啊有客户甲客主的名。你又袂讲，好啊啦，可以讲煞落去。了，林玉芳敢才知影一件代志，伊嘛走来找我，伊要求我哦。讲礼你生日迄一天哦，会当将这事实拢讲出来了。迄个时阵哦，我一时贪财啊，走去找这何小姐。啊，这何小姐又搁摕一笔钱给我，唔知礼你生日迄一天哦，我反倒转啊，再来诬赖这林玉芳了。
代志的经过就是安尼啦。你跟我白讲，你还跟你讲卡死？何小姐，何角请啊？那无，咱两个拢有雷公卡死啦。我苛刻你，先输加做一寡，加积一寡着，唔通搁做迄个伤天害理的代志。人咧讲，举头三尺有神明啊，善恶到头啊，终有报啦。我今日安尼哦，就是我的报应啦。脾气，你是安怎要咧做？你是安怎要咧做哈？我无做，我啥物拢无做。美姿，你就坦白承认吧。天良他有答应过，只要你承认过错，他这件事情不再追究了。马大哥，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我为什么要承认？郭天良，你家就到底要害我，我袂帮你算。他怎么是你想厉害下？是你家己要共害呢？好，就算我是我害，你会当安怎？要家己去警察局，还是要家己去鬼？我要跟你离婚。是，你讲，讲要跟我离婚？我唔对，我外家袂使有这种歹查某。天亮，天奶奶的，你答应过我，假使孙美芝承认过错，你就不再追究。为什么这个时候你要提离婚这件事？你看看他，有像改过的样子吗？我袂使有这种某。你为什么要跟我出去？郭天鸟，我跟你拼，我跟你拼，我跟你拼！好啦，不要再打了。你歹心的查某，你怎么就敢出去啦？出去啦！郭天鸟，你搞我气的，你安尼对待我，我袂你好吃亏。美芝，好啦，又再去啦。郭天亮，我好脾气，不是安尼，敢都去用拍倒？你讲出来，我嘛不要你生不如死。好无情，好无情，放阮孤。好无情爱，小郎，小舅子，许过，何必急？门某收你礼拜。我就知你定的来。你来找我，一定会来。我真注意你，我足关心你的。你讲吴天亮的代志，我嘛真清楚。你的心情真歹，我讲了有唔对？卖哭啊！有我伫的，我做你的靠山。大哥，啥话？你今日离开我噶？就是啊，拄只吼马老大打电话甲我讲的啦，讲伊甲天良啊吼，已经找到迄个算命先生啦，迄个算命先生吼，嘛甲伊甲美琪啊两个斗坑的代志吼，拢讲讲出来啦。吼，想袂到吼，像美琪这种吼有知识的人吼，竟然做这么恶毒的代志啦。阿美琪是家己走的哟。阿罗天良啊吼，讲要甲美琪离婚啦，阿两个怎啊冤家啦？美琪一生气吼，阿煞走去啦。吼，我阵也是天良吼，像美琪这款歹查某，我嘛不爱。安尼上好啦，较早知吼美琪爱做人啦，较免吼后摆去害你。莫阁讲啦。好啦好啦，阿你吼莫想遐多啦，美琪啊遐歹心要甲你害哦。你免哦，替伊烦恼啦。我来去米店。
阿母。过去的代志吼，莫搁提起来了。我无讲袂用，是毋是我食到遮济回啊？煞来互美娇骗去，害玉芳去自杀，搁来误会你，讲一挂话无，我心肝内足艰苦。阿母，我并无怪你啊，就是你无怪，我心肝内才会不安。玉芳伊含冤来自杀，拢是我的罪孽。伊自杀后，伫我身躯边，敢若我亲生查某囝共款。伊安尼无怨言伫咧伺候我，伊让伊囝来陷害。最需要我的时阵，我才来甲赶出去。啊，伊安尼无依无靠，只会来跳海自尽。这拢是我害的。阿母，玉芳在自杀迄阵，伊有来找我，伊是出冤枉物件，伊拢无怪你啦。都是伊善良，唔只会无怪我。我无干，干那纯天良这个囡仔尔。人生安尼少，我嘛希望讲。美娇会当生几个囡仔，安尼我就放心，将村里的产业，甲伊找责任交予伊，想袂到伊安尼，这尼啊歹心，我心肝内足艰苦。阿母，你莫艰苦啦，美娇本身袂歹，我会想办法找转来，叫伊当你的面头前，甲你反悔。阿叔，你心肝真好，伊安尼害你，你阁会原谅伊？阿母，我甲美娇两个感情敢若亲姊妹啊，假使我若无来原谅伊，还是要变家绝路了。阿叔，一切拢是我错怪你。刚才我弟弟问讲，你是一个家道平添少少的查某，会来带细阮五家，我还算真不应该。这，无要小老白困，搁咧想代志哦。我困袂去。搁咧想我天亮的代志哦。亲像你这样会查人，我天亮唔知好好疼惜，你是伊家己无好气。伊安尼对待我，我就唔甘愿。那呢？你打算要安怎？就将我嫁进去。天公家做牛做马，生意场嘛是靠我打拼，唔才有今日的场面。伊想要跟我离婚，一脚就把我踢开，我才袂让伊这尔如意。你敢愿意要跟伊离婚？人伊就歹治我，我要拿什么面子搁留落来？若是爱我离婚，伊歹付出代价。丽姬啊，站在我的立场。我当然是希望你跟伊离婚，啊，不过若徛在你立场，我希望你莫跟伊离婚，因为安尼伤便宜我家的人啊。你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家是新竹上好家的客人，财产应该袂少。
我知伊有真侪土地，不过实际上有偌侪财产，我并无清楚。你想看卖，你若答应离婚，伊会给你偌侪钱？我唔知影。我会使甲你讲，伊客人轻轻的个性，上侪给你几万块都吃不得了。凡事你一家棍都提无。你若是不好满意的数目，我才袂答应离婚。我离婚，继续过这款痛苦的日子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话？你做你讲，你莫来吞吞吐吐。我是真心为你着想，你对我家忍受这么大的委屈，对我家阁有这么大的贡献，当然是袂使凊彩摕一寡钱就去赶出去。既然你关心你对我家，要摕都爱摕大条的，大到我天亮心疼。甚至会使影响我家的财产，这才是对我家上大的报复。我知影你的意思，也毋过，我即马连我家的大门都袂当入去，我是变怎甲伊乌财产？要对我家的大门，当然是爱因请你。高天良恨我恨到要死，伊变有可能请我回去。吴天良袂，啊，不过伊的老母会，你想看卖？你甲吴天良生的囝是吴家唯一的后代，只要你有这个囝，吴老太太都一定会哭好。无对，连祖是吴家的性命根，我若是去甲抱来，卡将一定来救我。明知你对阮无真爱，明知你对阮。我嘛是，你对我无真爱，你知你真亏欠，我嘛是心甘情愿为你。哎呦，念做乖哈。啊，小爷吼出去应酬，唔知伫时阵倒来。小奶奶阁无伫，啊，你暗时睏的时阵吼，都爱较浅眠嘞。啊！那你哭着起来，甲看吼，是毋是尿管啊澹啦，也是腹肚枵吼？好，我知。啊，对啦，迄尿管啊，摕去洗洗。好。冤仇，满腹恶毒的米奇啊，开始要对伊的红婿、大家、朋友大开杀戒咯！紧张紧张，这个歹查某的毒计会达成未？好人是当时才会出头天呢。明仔载暗八点，敬请合家观赏《花市台湾的母亲阿祖》。